出海企业的教练机制，在出海企业的海外团队里，很多人忽视却又极其关键的组织机制。Hello， 大家好，我是你身边的管理顾问老方。出海企业的教练机制，它既不是培训，也不是 KPI 的绩效推动，而是一套让本地员工能够真正融入、成长并持续产出的成长加速器。废话不多说，我们现在开始。一家头部跨境电商公司的例子，在菲律宾、马来西亚、墨西哥等地有本地的团队，他们遇到的一个普遍的问题是，员工进得来却留不下。很多人刚入职的时候呢，表现还不错，但一旦进入到实战的项目，就出现了状态下滑的一个情况。他们也曾经尝试密集培训，制定详细的 SOP， 但依然发现项目结果只是依赖于少数带得好的主管，那其他的团队流程都对，人呢却跑偏了。最后发现的核心问题是，没有一套可复制的教练机制。换句话说，靠的只是师傅带徒弟的运气，而不是组织的能力。不仅如此，当这些组织试图通过轮岗加培训来复制能力的时候，却又发现学生经常听得明白，但是呢做得模糊，知识没办法迁移到实践，最终形成管理资源的浪费。教练机制不等于培训机制，那培训更多的是知识的传递，而教练更多的是行为的塑造。如果缺少了教练机制，那就像建了水池却没有水管。分析一下出海本地员工的漂浮感到底是从哪里来的呢？我们总结了3类常见的文化脱轨的风险。第一就是角色的定位模糊，特别是在中方派驻管理者不善于本地化的翻译的情况下，本地员工常常不知道自己负责到哪里为止，哪些事儿自己能做，哪些事儿自己不能做，甚至在项目初期因为边界不清晰的问题导致交叉犯错或者是无人担责的一个情况。那第二是缺乏反馈的循环，那很多海外员工表示只在出问题的时候被批评，而做得好的时候没人说什么，缺少反馈，等于组织没有声音，也没有成长。第三是协作的不对称，本地员工常常感受到的是信息不对等，上游没有交代，下游却追着要。那在这种协作的结构中呢，他们更像是执行终端，而不是一个思考者。这种半信任的协作框架呢，是极容易导致主动性的丧失。教练机制的本质到底是什么呢？教练机制不是某个人在带新人，而是组织对行为加思维的持续影响的一种机制。那它的3个核心的价值，第一个是让本地员工能够接得住责任，通过问题引导和行为纠偏，让员工知道什么是我的责任边界。第二是让成长变得可见可量，不只是 KPI 结果，更多的是通过反馈、回顾和提问的结构机制，让本地员工成长的路径清晰。那第3个是让组织来沉淀本地的经验，通过教练机制让组织能够获得大量的关于当地员工如何理解问题、对规则的反应机制等一手资料，为组织的下一步本地化人才标准化加管理模式的迭代提供本地的土壤。真正有效的教练机制并不是靠谁愿意带，而是组织建机制，推动每个主管都能问得出、跟得上。出海教练机制的3种常见的做法。第一种做法就是关键岗位的导师制机制，这种机制主要适用于初创期的团队或者是核心岗位的一个复制。那例如每一位新人来配对一位导师，为期3个月。第二是结构化的教练3问，你准备了什么？你怎么判断对错？你会怎么调整？第3是每周1次的复盘会议，加上月度的成长反馈表。第4是鼓励反向观察的机制，被辅导者每个月也需要来填写我眼中的导师行为清单。一家互联网公司在印尼建立了销售团队，每一位导师负责带2个人，要求每周用视频会议的方式进行30分钟的行为回顾，并提交教练的观察卡。同时需要按季度来统计学员留任率和导师满意度评分，作为选拔晋升的依据之一。第二种做法是教练型主管机制，那这种机制主要适用于中期规模成长阶段，需要我们的主管来带队提升整体的能力。例如，所有的主管必须接受教练型领导力的训练，
来锻炼我们主管的教授能力。第二是周会中设立经验复盘加失败诊断的环节，营造错误就是一种学习的方式，一种安全的氛围，鼓励大家来一起讨论一些失败的案例。第三种方式是将教练行为纳入到主管的绩效考核中间去。一家企业在巴西，主管将1对1辅导纳入到 OKR， 要求每位主管每月提交2条教练型提问案例，并配有员工提问感知评分。第三种做法是本地的内部教练池的一个机制，这种机制主要适用于后期的成熟团队，需要来建立持续的赋能系统。这种做法首先是必须从从属的员工中间来选拔内部教练，接受标准化的流程与技巧的培训。第二步来建立技能陪跑加价值观共鸣的双线机制，确保技术输出与文化的融入同步的推进。第三，设计反馈地图，指导教练在不同场景下该怎么问、怎么讲和怎么引导。一家金融科技型的企业在墨西哥曾推出过交叉引资机制，7名工在前3周跟随2位内部教练来轮岗，那最后自主选择长期教练，每位教练还需要完成文化引导场景的演练，并提交反馈日志，作为年终激励分成发放的一个依据。作为 HR 来讲的话，到底该如何推动教练机制的落地呢？我们建议按3步走的方式来实现。第一步，明确机制定位。培训不等于教练，培训是信息输入，教练是行为输入，所以不要指望一场培训能够解决成长问题，必须在日常工作中来建机制。建议通过入职计划加教练卡双机制的方式来进行推行。第二步，建立追踪模板与记录机制，无论是导师制、教练日志还是行为观察卡，都必须要模板化加规范的记录。最好的是建立线上协同记录系统，并与跨区域来追踪相关的一个效果。第三步，将教练效果能够纳入到评价系统，比如说新人的稳定率、教练的反馈满意度、被辅导人2次输出能力等等，都可以成为 HR 评估组织教练文化的一种指标。长期还能建立教练影响力图谱，明确关键节点导师的贡献度。我们最后总结一下，教练机制的本质是组织用对话建立影响，是信任与能力同步建设的过程。如果你没有设计机制，你的成长就只能依赖人品。出海要赢，不能只靠1-2个能人，而是靠一套整体能育人的系统。如果你想要这期提到的教练记录表、主管行为清单、内部教练的反馈地图，那欢迎在评论区打上教练工具包，我们就能发你这套实用的模板。今天我们就聊到这里，我是老方，下一期我们一起来聊一聊如何判断出海项目到底是试点还是战略。关注我，期待下一次再见，谢谢。